好，各位 Homely Charter 的用户朋友们，大家下午好，我是丁杰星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进行的是7月31号的马来西亚收盘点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一个整体情况。那么今天的马来西亚的行情属于高开低走的走势，早上的话我们已经分析过了。那么吉隆坡指数呢，今天开盘的价格是1881.68点，是属于高开，最高点的话为1882.07点，我发现最高点跟开盘价几乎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。那么最低呢为1866.47点，那么收盘呢最终在1871.36点，总体来讲是下跌6.98个点，那么下跌幅度为0.378%。我们都知道今天的亚太股指的话，在尾盘之后的话，随着中国股市的一个带动，那么由上涨，不过呢马来西亚的吉隆坡指数呢并没有受到一个上涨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是它今天的一个整体的走势图。那么属于高开之后，我们发现它接下来一直都处于一个下跌的走势，那么最低呢达到1866点之后呢，开始有一个上升的一个阶段，但是呢最终还是属于下跌的一个状态当中。那么如果说通过图形来看，我们可以知道目前吉隆坡指数的高点是在依次降低的，那么之前的上升趋势有所转变，所以呢我们要注意一下，如果说一旦上升趋势转变转为下跌趋势，那么就要注意风险。目前的话吉隆坡指数仍然是处于一个横板的一个阶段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是属于板块的涨跌幅，我们可以通过 Homely Chart 的板块涨跌幅去进行判断。比如我们看一下早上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有通信啊、信息技术包括工业这些板块是属于上涨的板块，但是呢经过整理之后，一天的收盘之后，我们发现今天没有涨幅排前的，几乎没有上涨的板块，所以呢这是今天的一个整体情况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是属于个股的一个涨跌幅，那么通过这个个股的涨跌幅，我们可以看到今天呢上涨排为第一的是19%，其次呢是14%，接下来12%是属于头三位的。那么可以看到基本上价格都属于比较低的股票，基本都处于1毛钱，最高的话有1块钱的，但是基本处于小股，这个是今天的整体上涨的一个情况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涨幅排前的一些个股。首先我们看一下这只股票，代码是5204，这只股票呢今天上涨的话是9分钱，上涨幅度为4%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只股票很有特点，它之前呢跳空下来之后呢处于横摆阶段，接下来一直没有创新低。那么通过 Homely Chart 的红利进出功能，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阶段出现了一个加仓的一个买点。那么这个加仓买点买进之后呢，我们会有一个小幅的上涨，但是注意我们看到它下面的青色呢是在减少的，如果看到下面青色增多最好不要去买，青色减少呢代表呢庄家的话有进入的一个迹象。那我们看一下第二只个股，这只个股的代码呢是5038，它今天上涨幅度为7%。我们看到这只股票的话上涨幅度是比较大的，之前呢我们应该也有分析过这只股票，之前也是属于横摆之后呢开始庄家资金进来，它的趋势呢一直是处于一个上升的一个趋势阶段。所以呢如果说之前听过视频的话，应该有把握到通过 Homely Chart 的这个手机软件，应该有把握到这只股票获利应该是非常丰厚的。那我们看一下第三只个股，这只个股的代码是1201，今天上涨幅度为9%。这只股票呢波动性相对人会比较强一点，前期也是经过横摆之后下面青色消失，红色庄家资金进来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呢当股价上涨之后，它有一个调整的一个过程，只要它调到袋子里面再次启动，都是我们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买点，因为下面呢有很多的庄家资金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最后一只个股，这只个股的代码是5568，然后呢今天上涨幅度为10%。这只股票呢属于今天跳空上涨的一个股票，那么今天一次跳空呢直接突破了前期的高点，但是呢我们要注意它是否是一个有效的一个突破。那么这个是今天涨跌幅的一个情况。那么我们很多客户都知道如何去下载这个 Homely Chart 的这个功能，我们可以看到下面呢有一个二维码，我们可以通过扫描下方的二维码去进行下载我们这个手机的软件，或者呢在 Apple Store 或 Play Store 进行下载，搜索 Homely Chart 就可以了。那么如果还没有下载的朋友们呢可以及时下载。那么今天呢我们的收盘点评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